一个人的气质里藏着他读过的书、走过的路和爱过的人。亲爱的你，欢迎来到听书阁，我是林野。喜欢节目的话，可以来 YouTube 收看我们的最新视频。今天要和大家分享的文章是这一类异性最好让你的男人远离。我曾经看到一位网友分享自己的故事，他说自己碰到了绿茶婊，但是男人为什么就看不出来这个女人的不安好心。事情是这样的，小英和男朋友一起去和朋友们吃饭，其中有个女生，也就是我们要说的绿茶婊，叫小白。吃饭途中，小白不停地看向小英男朋友，还说自己酒量不好，能不能让他替自己喝酒。大家吃完了饭之后都商量各自回家，而小白却对男生说，太晚了，我自己一个人不敢回家，你能送送我吗？男生的女朋友看了看他，示意不要答应，但男生还是决定送小白。他对女朋友说，他一个人晚上不安全，我送送他就回来，你自己先打车回家吧。说完带着小白打上车就走了，把女朋友留在了原地。姑娘很生气，心想他一个人不安全，难道我就安全了吗？然后气冲冲打车就回去了。其实从旁观者角度看，小白明显是个绿茶女，但是小英的男朋友却没有看出来，女生肯定很难理解。但是别忘了，很多男人本来就没有那么缜密的心思。一，为什么男人识别不出绿茶？一，男女思维不同。由于男女思维存在差异，所以看问题的角度不一样。对于绿茶女向他们寻求的帮助，他们以为女生就是单纯需要帮忙，根本不会往其他地方想。因为男生是以解决问题为出发点，而女生是以发泄情绪、寻找安慰为出发点。就像上文中姑娘的男友，对于小晴的求助，他根本没往小晴是故意让自己送她这方面想，他只想到大晚上，一个女生打车回家确实不安全，还是帮帮她吧。而且还因为男女思想上存在差异，所以导致两者在认知上有差异。女生天生心思就比男生敏感，所以观察事情就更加细微，再加上本身自己就是女生，就更加懂得女生的想法，自然也就能一眼看出对方是不是绿茶女。这就和男生更懂男生是一个道理。比如说渣男很容易看出渣男，因为他们身上有些特质是相似的，所以就明白对方在想什么。二，勾起男人的保护欲。大多数男生都会有保护欲，看到那种柔弱需要帮助的女生，他们往往都会心生怜惜。而绿茶女的做法之一就是向男生示弱，寻求帮助。我们不妨看一下上文中提到的小倩。小倩在姑娘的男友面前先是说自己不能喝酒，让男生替她喝，然后又说因为天黑自己害怕不敢回家，要求男生送她。其实就是小倩在向男生示弱。很多时候，而很多男生往往想不到这是女生的心思，只能看到眼前这个女生需要自己的帮助，所以这种情况下他们的保护欲就会被激发。看过我的前半生的观众都知道，玲玲就是一个典型的绿茶。她向陈俊生说出自己的心里话，诉说生活的不容易，自己离婚还带个儿子。陈俊生一听玲玲那么辛苦，自然从心里就对她生出一种想要保护的欲望，这也就是罗子君输给了玲玲的其中一点。三，不懂拒绝。有些男生帮助绿茶女，并不是他意识不到，而是他根本不知道怎么拒绝，或者不好意思拒绝。比如我以前看过一篇文章，文章里面的男生有一个好朋友，后来好朋友因为生病去世了，就拜托他帮忙照顾自己的妻子和孩子，他答应了。男人的妻子也没多想，觉得人家一个女人带着孩子也不容易，自己的丈夫和对方的丈夫又是好哥们儿，帮帮忙也很正常。但没想到那位朋友的妻子越来越依赖这个男人，没事就找他帮忙，还总说自己很不容易，孩子不听话，自己的生活越来越不好过了。男人一听自己的朋友妻子这样说，心里更不好受，毕竟对方在世时两个人关系很好，所以基本上朋友妻子有什么要求他都会答应。时间一久，男人的妻子就不乐意了，她觉得自己的丈夫做得已经够多了，再多就会超出正常朋友的界限，于是她就和丈夫说应该学会拒绝。但是男人却说，她一个女人家带着个孩子不容易，
能帮点是一点。再说她毕竟是我朋友的妻子，我拒绝了也不太好。还有的男生觉得，既然女生需要找他帮忙，他要是拒绝了，总显得自己没面子，所以就有求必应。四，可以保持暧昧。是不是所有的男生都识别不出绿茶女呢？并非如此，也有些男生的智慧能识别出绿茶女的套路，一点也不难。只不过他们是陪着绿茶继续演戏，而且他们和绿茶交往时不会有一点愧疚感，因为是绿茶先接近他，并不是自己主动。那么就算潦草也没关系，而且又不会花费任何代价，何乐而不为呢？明明身边的女朋友或朋友提醒他对方是个顶级绿茶，但他就是不愿意相信，甚至还找各种借口开脱。我们以为他是被蒙蔽了双眼，殊不知他是故意装傻。而且如果我们找到绿茶的实锤，对方就会以一副受害者的模样表现出自己的无辜，让我们把责任全部归咎在绿茶身上，这也是某些男生的套路。二，绿茶女都有哪些表现？一，在男生面前示弱。绿茶女典型的表现之一就是在男生面前装柔弱，他们会表现出一副弱不禁风的样子，激起男生的保护欲。男人天生喜欢有被需要感，当身边有一个柔弱的女生需要他时，他肯定非常乐意的去帮助对方了。二，对异性的态度不同，我们会发现生活中女生对异性态度很好，但是对同性态度却冷漠。朋友曾经和我说，他大学室友就是这样的女生，只要他们班男生找他帮忙，他一定是非常乐意帮助的，从来不会说不好听的话。但是如果女生找他帮忙的话，他要不然不理对方，要不然就态度不好拒绝别人。像这样的女生就是典型的绿茶女。三，备胎很多。绿茶女的备胎很多，而且基本上这些备胎都不会被转正。为什么她不喜欢人家还要继续留着这些备胎呢？因为这些备胎可以在她需要帮助的时候给予她帮助，而且一到节日生日，她还会收到礼物，这样不用付出代价就可以得到的东西，她为什么要放弃呢？以我们正常人的思维，就是我不喜欢你就会彻底拒绝你，也不会收你的任何东西。但是他们不会这样想，他们会想，这些东西都是你自己愿意给的，又不是我主动要的，所以和我没有关系，这就是他们的滋味。其实想识别出绿茶女并不难，看看她的柔弱是不是只在男人面前表现出来，看看她对追求自己的异性是不是不接受也不拒绝，知道了这些答案，也大概就知道了她是不是绿茶女了。聪明的女人，看完了记得转载给你的男朋友或者老公，别再让他们傻傻的上当。愿你幸福。文章到这里就结束了，如果觉得文章还不错的话，欢迎把文章分享出去。您的每一次点赞和转发，都是我们进步的动力。世界很大，让我们在听书阁一起成长。另外，听书阁现在开设了一个新栏目，听见您的声音。栏目会在每周三晚上8点，和大家分享一些听众的情感困惑。大家可以在视频下方发表您的看法和建议。林言希望大家都能怀着最大的善意发表言论。如果您想和大家分享您的情感问题，可以发送到我们的邮箱。预设我们可以将您的来信制作成视频，请放心，我们会对您的个人信息进行保密。如果我们采用了您的故事，会在发布的时候回复您。您可以查看大家的评论和建议，世界会因善良而变得更加美好。